儿媳妇，我给咱妈买的烟和茶叶忘拿了，你上去拿一下呗。好，那你等我一下。哎，好久不见啊！好久不见，你怎么来了？其实我不想跟你复合。我已经结婚了。怎么可以离婚啊？足球守门员这样可进球。再说了，你不说过只爱我一个人吗？对，曾经是，但是现在不是了。你走吧，我要了。你骗子了。 就那个黄脸婆是吗？真不知道是你眼瞎了，还是我眼瞎了？你把嘴巴给我放干净点。对，是我眼瞎，我当初就不应该看上你这么个金钱至上的女人。这个社会谁又不喜欢钱呢？我记得你曾经跟我说过，没有钱，拿什么去爱你？对，你说的都对。我知道，我当初走的时候你很难过，我也知道你现在心里一直有我，我心里也有你呀。啊。 你心里有我，咱俩在一起整整八年，你心里有我，你跟你上司搞暧昧，你心里有我，你跟你的客户聊情话，你心里有我，你收人家999朵玫瑰花。可是我还是爱你啊！你跟他离婚，我们复合好不好？别，我怕我老婆误会。都拿回来了，这位是？啊，他呀，他是爱金钱、爱名利的女人。你觉得你自己可以配得上他吗？你瞅瞅你，又丑又土，自己识相点，从他身边离开。 说话注意点，他是我老婆。对啊，亲爱的，我给你换了一个苹果13.7，在我面前秀恩爱，我跟子玉在一起的时候，你还不知道在哪混泥巴呢？子玉，就他那样，我哪里比不上他呀？你比不了，他能陪我同甘共苦，你能比吗？他能为我去爱美，你能比吗？他能给我一个温暖的家，你能比吗？但是我比他有钱。他在我的心里是无价的，我对他的爱也是无价的，你买不了。 我不该太依赖早一点都对自己坦白。